大家好，我是 AD 杨新如。我今天现场在的地方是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而今天呢，就是想向各位介绍一个购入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的一个好地方，等一下就为各位来做详细的介绍。市面上的中古车商百百种，所以想要购买一台二手车并不难，但是因为这个环境良莠不齐，这个买卖的商家呢，许多只有做生意，并没有其他延续的服务，所以慎选这个中古车商是一个关键。作为一个要选购二手车的消费者，最怕就是买到一辆品质不好的中古车，导致你以后的用车增添许多不必要的麻烦，回来维修车况不明。那现在坊间虽然有很多的这个认证体系，只能从100多项到200多项都有，但是这些体系呢也是一个通贩的检查，我个人觉得并不会由原厂认证中古车这么 detail， 这么有经验的面对这个自己销售过的车子它所累积的一些耗损状况来做车况的评估，所以我个人觉得原厂认证中古车是一个买二手车非常好的选择。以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而言呢，它有133项的检查，车辆有重大瑕疵、事故、泡水都不能进入这个原厂认证中古车的范围，所以车辆的选择会相当的有保障。另外呢，就是在这个车辆的收购呢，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采取了10年车龄的范围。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呢，其实在选车的时候就非常注重车辆的来源，基本上除了一般的重大事故、泡水车、瑕疵车都不会进入这个选择的范围，必须有身份履历清楚。再来是车况检查，共133项，那数量虽然不是最多，但是在车况的检查上有自己独到的标准，而且更会注重这些使用上的耗损的相关部件来做更精确的判断。所以因此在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中挑选福斯的中古车，我觉得是一个最安全的选择。选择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有什么样的好处呢？就虽然你买的是这个中古车，但是所有的维修体系都是原厂标准，有原厂做后盾，在你将来的保养保固甚至可以延续买保固到10年，所以这样子的一些流程对于你买新车其实是一样的，只是你用了这个时间买2年车龄，把这个新车的价格折旧的部分节省下来作为中古车的采购，其余的服务与新车并无两样。但毕竟口说无凭，等一下我就来介绍这些保固保障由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所提供的范围到底有哪些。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的收车仅限于一般乘用车，凡是火烧、事故、泡水，甚至改装，这些车辆都不会进到展间内。同时，车龄不能超过10年，里程不能超过20万公里。此外，这个车身号码跟这个保养的这些记录都必须与原厂吻合。换句话说，这些一般车辆都要全程的进入原厂的服务体系，定时保养的记录齐全，才会被选为原厂认证中古车。此外，还要搭配先前说的133项原厂检测，就会正式收入原厂认证中古车的展间内。一般中古车选购呢，车商比较忌讳给予客人这个试驾的时间跟试驾的这个路线，但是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呢，可以让你安心的试驾，安心的体验，并且有这个专员为你解说车上所有的功能，让你在即使买这个原厂认证中古车，也如同买新车一样的便利、方便跟安心。购车退换保证，福斯认证中古车有个领先业界的7日鉴赏保证，就是你在7日内呢，如果想要再换购这个福斯认证中古车其他卖场的车子呢，只要在7日内或1000公里以内，就是客人可以再来提供换车。不过消费者还要支付一些服务费、整备、过户及税金。那换车过程完全透明公开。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有8大保证，第一个原厂的品质保证，再来就是原厂透明的车辆履历，清楚的知道车辆的来源、保养记录，再来就是购前安心试驾，每一个喜欢的中古车款呢都可以任选原厂服务，让你做一个安心的体验。再来就是一站式轻松换购，假设你有这个车辆要卖掉，原厂认证中古车也可以帮你做服务处理。再来就是最棒的，现在人都需要仪式感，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提供了交车礼遇，可以在新车的展示之间做这个交车仪式，并且赠送交车礼，我觉得这个是目前最流行的话题。还有再来就是购车退换保证，
凡7天鉴赏期内或是1000公里内呢，都可以在这个再回来啊，付一点手续费，再换购你觉得更满意的车子，好，这也是原厂才有的条件。再来就是无限里程原厂保固1年，好，在1年内呢，你开车如果有车况有原厂保固范围内的故障发生，有这个更换或者是修理的方式呢，原厂都会负责。再来就是福斯人礼遇计划，我最熟悉的，因为我用的也最多，就是车辆的道路24小时道路救援，在旅程中的一些不便的支付，都由福斯人礼遇计划来做服务。所以我相信呢，想要买福斯中古车，最好的选择就在福斯原厂认证中古车。